桌面上哦，桌面上先建一个资料夹，这个资料夹就是你自己的作业资料夹。比如说你的座号是一号的话，你就01，然后姓名就把它打上去。哦，这个就是你的作业资料夹。再来第二个就是说啊，比如说刚刚出图的部分呢，你就通通把它丢进去。好，比如这一个也是，这个也是，通通丢进去。丢进去以后，假设说你今天有两个作业，哦，一个、两个，当然很多个，对不对？那完毕之后的话，你就把这一个资料夹哈压缩之后呢，再传到那个网络上面去。那压缩方式特别注意，就是按右键，有没有右键之后哈，这边就会有个所谓的夹道，有没有？压缩档的下面这个啦，直接就可以，它就可以帮你把那个资料夹哈，你资料夹叫什么名称，后面它就会把它变成一个档案，叫.ir，也就是说呢，资料夹就会变成一个档案，不然你一个资料夹很多个档案，然后会分散到很多地方，所以你这边就是把它按右键就可以了，加到哦，加到就是压缩的意思，哦，加压缩哈。那我们就直接点这个选项，把它点下去。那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压缩成一个 i 啊，一个资料夹变一个档案。那缴交作业的方式哈，就直接把这个传到那个论坛里面去就好了。那个论坛里面呢，哈，你们就当然要直接就先到我的那个3cc.cc/10G 啊，Enter。然后论坛的话呢，当然大部分同学都有注册啦。如果说你还没有注册的话，哈，你 email 或者你注册上面有问题的话，你直接告诉我你的 email，我直接帮你登录就好了。以后你就直接用 email 登录就可以，马上可以。那点进去之后，就是从这边 AutoCAD 这边哈连接。那缴交的方式呢，哈，很简单，进到里面你只要登录有没有？那个 email 信箱加上你的密码，进来之后的话，这边有个档案，档案的地方呢，哈，就会出现有一个叫做上传档案，有没有？你就把它点下去，点下去之后，这边有个浏览嘛，你就把刚刚放在桌面上的那个档案，有没有？浏览起来，有没有？这边有个桌面，对不对？那刚刚那个压缩的档案，选取起来，按开启，有没有？这个时候呢，它就传上，就这样就完成缴交作业。我到时候就会看得到，哎，你们的作业就在这边的，就会出现在这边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哦，那用这种方式其实应该很简单嘛，你只要压缩，哦，然后再缴交就可以了。特别注意，那这边的话，我想你们先试试看，就是第一个，先在你们的桌面上按右键，哦，这边有个新增资料夹。那这个资料夹名称把它改成你现在的座号了哈，比如说你现在做的是一，看反正看一下应该都知道座号加姓名，好，然后呢就把你的作业以后出图呢就出图到这边，那并且把它右键加到压缩就可以了哈，那把它传上去，这个部分的话，我想你们可以试试看哦，好，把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哈，刚刚主要讲两个，一个是 FileHippo 的。那个部分哦。